入，我會合上眼睛，似是前生注定，為尋覓着你身影，名字、身份、聲音、個性，串起這宿命，一生都冷清，讓我一次任性。我為什麼要怕你？急速心跳聲，睡去的都要甦醒。這些天，我有個奇怪的念頭，我忽然很想變壞。我固執地認為，只有變壞了，我才可以得到我想要的。我唔希望我嘅屋企人同黑社會扯上任何關係。黑社會又點啊？過懸崖絕嶺，以生命成就愛情。嗰個死者係邊個？死者係你阿爸麥威龍。結局塵埃已定，仍懷念過程，細節已冰封，錯對沒法說清，既是前生注定，願陪伴着你身影，迷路中可找到引力，漆黑也會有聲，一生都冷靜，直到失去耐性，急速心跳聲，睡去的都要甦醒。難道天空海闊，無處好容納心聲，為着等你回應，全城亦要為我安靜。難道天邊海角，沒處可逃避黑夜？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霸王八寶鴨啊！謀殺了他。我不喜歡這樣的自己，我也不想看到他難過。難道天空海闊，沒寸土容納心聲，為着等你回應，我一定要親自喐手。我們在說嗎？難道天邊海角，沒處可逃避黑影，敢跨過懸崖絕嶺。